诗篇第十六篇一节，神啊，求你保护我，因为我倚靠你。我的心啊，你捌对耶和华讲，你是我的主，我的好处无伫你以外。论到世上圣的百姓，因个水个好，是我所深深欢喜的。四节，用别个神代替耶和华的，因会愁苦，未那过天。因所献殿的火，我无要献，我的嘴唇也毋提起别个神的名。耶和华是我的产业，是我杯中的分业，我所得的，你为我顾守。六节，用色所量予我的地界，是伫真水的所在，我的产业实在真好。我要懊恼迄个指教我的耶和华，我的心肠伫末世也要指点我。我将耶和华常常摆伫我的面前，因为伊伫我的正边，我就无摇动。因为安尼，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灵快乐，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徛起。因为你无要将我的灵魂放下伫阴间，也无乎你的圣者拄着羞辱。你要将生命道路指示我，伫你的面前有满足的欢喜，伫你的正手有永远的快乐。